老中医的土方法真心好用，连续吃3天的芝麻炖梨，终于不咳了。拿一个洗干净的梨，在梨的1/3处切开，用勺子把梨核挖出来，梨放碗里，来1勺黑芝麻，3个去核红枣，3颗冰糖，1片生姜，1片陈皮，加适量纯净水，水不能超过切口，盖好盖子，水开放入锅中蒸20分钟。入冬后，大人小孩都容易上火，嗓子痒，总是咳，坚持喝个3-4天，基本上都能好，赶紧去试试吧。留下888，免费送1000个中医养生配方。